咳嗽再凶再厉害，白开水里加3宝，1分钱都不要多花，不用3天2头往医院跑。不管你有没有咳嗽，这条视频都要认真听。我今天教你的这招，别说花再多钱都买不到，花走了下次就找不到了。都说点赞是情分，不点是本分。不管你愿不愿意给我点个小红心，我都会毫无保留的把方法分享给你。看视频时随手点赞，也是在为自己积攒福气。如果你咳嗽老不好，尤其是晚上一躺下咳得更厉害了，痰稀白还总怕冷，但在中医看来，这多半是风寒袭肺了，寒邪堵在肺里排不出去，咳嗽就总好不了。这时候光止咳没用，关键是要把肺里的寒气散出去。回家可以试试用1颗大蒜拍碎，几片生姜切丝，1勺白糖一起加1碗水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煮10分钟，放温后喝就行了。每天晚上喝1碗，坚持3天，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你学会了吗？